2013年，蓝洁瑛爆出当年侵害自己的两位影坛大哥的名字，一位是已经去世的邓大佬，一位是一直活跃在影坛中地位颇高的曾大佬。消息一出，引发了娱乐圈的地震。由于邓大佬已经去世，所以许多人讨伐起了曾大佬。没想到的是，蓝洁瑛直至疯癫惨死都没能讨回公道，而伤害他的人事业却如日中天，在圈中横行霸道，为非作歹。那么曾志伟究竟有着多少不为人知的为非作歹史？他当年到底有没有侵害蓝洁瑛？1953年4月，曾志伟出生在香港富人区，含着黑金汤匙长大。至于为什么是黑金汤匙，因为他的父亲曾启荣不仅是高级探长，而且还是武义探长吕乐的左右手。在那个时期，探长两道通吃，曾家可谓是享尽了荣华富贵。而其貌不扬的曾志伟靠着老爹的势力，从小要风得风，要雨得雨。曾父除了有着探长的身份之外，副业是一名足球教练。受父亲耳濡目染的曾志伟也很喜欢踢足球。更重要的一点是，曾志伟的体质比较差，个子也不高，所以想通过足球运动来让自己强身健体和长个子，顺便还可以耍帅泡妞。原本曾志伟只是想利用踢球锻炼身体，长长个子，没想到踢了好几年，个子还是很矮小，这让他十分郁闷。虽然没能通过踢球长个，但曾志伟因为球技出色，16岁时代表香港到韩国踢青年杯。从盛方技术院中五毕业后，他还担任过一段时间的职业足球运动员。到了18岁的时候，曾志伟长成了标准的55分身材，身高也停留在1米6左右，没有任何增长的趋势。身边同龄的朋友的身高已经突破了1米7，有的甚至长到了1米8。曾志伟焦急万分，但也无可奈何，毕竟身高这种东西强求不得。既然没办法决定身高，那就决定自己的未来和生子大计。曾志伟决定要转行加入电影行业，做万人瞩目的大明星，并立下了将来要生一个足球队的豪言壮语。二，其实按照曾志伟这个外形，别说娶老婆完成生足球队的梦想了，就算进演艺圈发展也很困难。可曾家颇有实力，背景强大，所以这些对曾志伟来说都不是难事。1972年，在曾父的助力下，19岁的曾志伟参演了陈刚执导的古装电影《十四女英豪》，算是开始接触到了电影行业。也是在这一年，曾志伟看上了年轻貌美的演员王美华，用尽各种撩妹手段将其追到了手。那一代的人都结婚比较早，而曾父认为曾志伟可以先成家再立业，加上王美华长得还算漂亮，个子高挑，性格也好，可以改善曾家基因，所以在父母的催促下，19岁的曾志伟迎娶了18岁的王美华。就这样，曾志伟开始了自己的第一段婚姻，同时也将生足球队提上了日程。18、19岁的年纪正处于贪玩的年纪，曾志伟也不例外。尽管他娶妻成家，但爱玩的本性还是没有改变。新婚之夜，曾志伟抛下小娇妻和自己的兄弟们在外面喝酒，玩了3天3夜才回来。王美华也没生气，只顾着数红包和身上的金镯子了。曾志伟回来后不仅没有愧疚之情，还对王美华说道，你再让我在外面玩3年，玩够了我就回归家庭。可能是知道自己生气也没用，管不住年轻气盛血气方刚的曾志伟，也可能是看在超能力的面子上，王美华对曾志伟在外面的风流韵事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所以两人的日子也算相安无事。婚后，王美华先后为曾志伟生下了2个女儿，分别是大女儿曾宝仪，二女儿曾永仪。1974年，曾志伟彻底结束了自己足球运动员的职业生涯，带着玩乐的心态一头扎进香港影视圈。在影视圈遨游的曾志伟乐不思蜀，不是和兄弟们寻欢作乐喝花酒，就是忙着探索各种美女，心思根本就没有放在家庭上。曾志伟整日不着家，王美华年纪轻轻就守了活寡，
平日里她一个人带着两个女儿，还要忍受丈夫的花心和冷漠，越发感到心力交瘁。眼看三年之期已到，曾志伟还是没有丝毫改变，也没有回归家庭的意思。王美华在女儿曾宝仪三岁那年提出了离婚。面对王美华提出离婚，早已对她没了热情的曾志伟如释重负，爽快答应。由于曾志伟要完成自己升足球队的大计，所以他把两个女儿留在身边，以便统计人数。三，上世纪七十年代中期，香港掀起了一阵打黑除恶之风。随着黑雀吕乐的倒台，曾志伟的父亲曾启荣失去了靠山，受到了牵连，曾家就此没落。恰好此时香港武打片盛行，家道中落的曾志伟只能做起了龙虎武师，所幸得到导演张彻的赏识，远赴台湾，加入张彻的长工电影公司，升为了领班。此时的曾志伟也没忘记升足球队的梦想，只不过外形磕碜，家道中落的他很难再从圈内找人给他生孩子，更重要的是圈内明星暂时也看不上落魄的他。于是曾志伟把射程转移到了圈外，而一名叫朱熹珍的女孩进入了他的射程。两人在相识不久后开始了没羞没臊的同居生活。同居了一段时间，曾志伟快马加鞭和朱熹珍生下了两个儿子，分别是大儿子曾国祥，二儿子曾国猷。至此，曾志伟的足球队已经集结四人，两儿两女。1976年，曾志伟回港发展，并跟随刘家良、洪金宝、成龙先后在邵氏、嘉宝、嘉禾等电影公司工作。在此期间，曾志伟主演了《五福星》系列电影，还参与了王晶《最佳损友》系列电影的拍摄，声名大噪，奠定了在演艺圈的地位。到了1981年，曾志伟执导的首部电影《最佳拍档》上映，创下了连映34天的票房奇迹，成为了香港电影史上第一部突破2000万的电影，进入了喜剧的高峰期。1989年，曾志伟见朱熹珍生子有功，和他注册结婚，并让妻子带着两个儿子移居加拿大生活。曾志伟表面上说是为了妻子生活得更好，让儿子接受更好的教育，实际上是效仿成龙大哥，妻儿不在身边，自己就能无所忌惮地在圈内玩乐。四，将妻儿送走又功成名就的曾志伟尽显风流本色，在演艺圈里为非作歹，祸害了不少女明星，和他传桃色绯闻的女星多不胜数。这些女星里有自愿的，当然也有被迫的。2002年，刚满20岁的林苑因为一次偶然的机会，被朋友推荐去广州参演话剧。排练话剧的前一天，曾志伟有个朋友来探班，那人说看到林苑的样子很有亲切感，就拉着林苑一起去唱卡拉 OK。 没想到唱歌的时候曾志伟也在，并看中了年轻靓丽的林苑，还要了联系方式，说要和他签约。后来曾志伟经常到北京见林苑，约他吃饭，询问他的近况。通过吃饭聊天，曾志伟得知林苑有男朋友，于是便暗示他做这行不能闹出太多绯闻，有男友会影响事业发展的，就算我签了你，你来了香港有男友也没法发展。经过几番思考，林苑和男友分手，而曾志伟也实现承诺，签约林苑，把她接来了香港发展，还将其认为干女儿。到香港后，曾志伟帮林苑接了一些广告，还让她出演自己投资的电影《江湖》中的女二号，据说公司的同事都叫林苑叫嫂子。至此林苑一战成名，她与干爹曾志伟的绯闻也不胫而走。2006年，53岁的曾志伟对23岁的干女儿林苑失去了热情，转身探索起了其他女星。失去干爹宠爱的林苑随即恋上了30岁的歌手侧田，当时的侧田风头正茂，获奖无数，名气与陈奕迅不相上下。身边的人也调侃曾志伟说他收获了一个歌王女婿，说者无心，听者有意。尽管曾志伟已经对林苑没什么兴趣了，但他还是感觉自己被戴了绿帽。秉着只许州官放火，不许百姓点灯的心态，曾志伟用了一些手段让侧田的歌唱事业一路下坡，最后查无此人。
五，2008年，欢乐满东华筹款活动正在举办中，曾志伟兴致大发，多喝了两杯，结果竟借着酒劲在活动中耍起了流氓，当众扯下了女星邱凯敏的裤子。这突如其来的奋力一扯，让邱凯敏久久没能回过神来。曾志伟行凶后还想对邱凯敏图谋不轨，现场气氛一片尴尬，一旁的曾华倩看不过去上前阻止，差点也遭到曾志伟的毒手，最后还是曾华倩用两个耳光打醒了曾志伟，阻止了这场闹剧。曾志伟之所以敢如此胆大妄为，当众调戏女星，不是没有原因的。第一，因为他咖位够大，是 TVB 元老级别的人物，还是香港艺人协会会长。第二，他身边的兄弟都是像成龙、谭咏麟、洪金宝这样的大佬，而且手头资源够多，所以就算他做出一些出格的事情，那些女艺人也是敢怒不敢言。除此之外，曾志伟酒品差是圈内公认的事实，喝醉了欺负女艺人的事情常有发生，耍酒疯打人也是见怪不怪了。比如2012年的时候，曾志伟喝多了酒，肆意掌掴他人，还一边叫嚣，就是打你能拿我怎么样。六，曾志伟醉酒最严重的一次应该就是欺负蓝洁瑛了，与其说醉酒行凶，不如说借着醉酒之意图谋不轨。时间回到1998年，当时曾志伟和邓萃雯在新加坡拍戏，蓝洁瑛接到某大哥的邀请去新加坡探班，结果被两位大佬侵犯。被两位大佬侵犯之后，蓝洁瑛的精神状态一直很不稳定，后来甚至变得疯疯癫癫。由于两位大佬在圈中地位颇高，又很有人脉，所以蓝洁瑛一直未敢声张，只能打掉牙往肚子里咽。直到2013年，曾志伟卸任香港艺人协会会长，成龙接任会长一职之后，蓝洁瑛才将当年侵犯自己的两位大哥名字爆料了出来。蓝洁瑛以为德高望重的成龙大哥会为他主持公道，于是爆出了当年侵害自己的两位大佬，一位是已经去世的邓大佬，还有一位是刚卸任的曾大佬。没想到的是，成龙和曾志伟关系很好，对此事没有多加干涉。而曾志伟虽然一直被众人谩骂，但港圈地位依旧坚不可固，如日中天。此事一出，曾志伟被推上了风口浪尖，尽管他多次否认，但众人并不买账，就连刘嘉玲也说出了一番意味深长的话。刘嘉玲表示，这件事情只能交给曾志伟去处理，只有曾志伟懂得怎么化解，其他人进不了蓝洁瑛的世界，言外之意恐怕就是解铃还需系铃人。可惜蓝洁瑛还没能讨回公道，就在2018年去世了，实在是令人唏嘘。如今曾志伟依旧活跃在演艺圈，事业如日中天，地位坚不可摧。有时候心灵丑陋远比外表丑陋更可怕，然而不是不报，时候未到。